自从吉娜有了二胎以后，她在家的地位可谓是芝麻开花节节高。不仅有老公乔森为她抓蛙打鸟补身体，还有儿子替她料理家务，受尽了2位男人给她的宠爱。得知儿媳又怀了孕，乔森的爸爸更是欢天喜地，想着自己年事已高，还能有机会见到第2个孙，高兴之下，他特意给回家探望的吉娜准备了很多梨子。与爷爷的关心相比，小乔森对妈妈的疼爱一点也不比他少。望着老母亲每天不是扫地就是拖地，害怕妈妈累坏的他主动跑到水池边打下手。虽然水桶太重他拎不动，可小家伙的参与还是给吉娜的负担减轻了不少。他也忍不住感慨这个儿子没有白疼，想当初他10月怀胎，辛辛苦苦才生下小乔森，现在也终于轮到对方来体恤自己。面对如此听话懂事的孩子，吉娜也更加期待2胎的降临。虽说她现在有孕在身，可一点都不矫情，就连砍菜喂羊这种辛苦的事她都身体力行，在儿子的帮助下更是事半功倍，不一会儿就将所有坑槽全部填满。正所谓龙生龙，凤生凤，老鼠的孩子会打洞，小乔森也遗传他爸爸的勤快和负责。刚把水桶放好，他又跟随吉娜的脚步冲进羊圈，在他的指挥下，所有小羊都陆陆续续到达战场。说到对吉娜的宠爱，乔森说是第2就没人敢称第1。为了给媳妇补身体，他特意在林中作战，打回不少纯天然无污染的小鸟。不等媳妇发话，他立马抄刀给吉娜准备午饭，将鸟肉放在柴墩上剁碎，鲜红发亮的肉色看得他直流口水。一旁的吉娜也没闲着，为了增添风味，他还特意加了2根萝卜。如今吉娜也爱上了荤素搭配，不仅味道更好，还能控制体重，实在是一举两得。等食材一切准备就绪，乔森赶紧用手将铁锅擦亮。当锅预热时，他赶忙递给媳妇几个水果垫垫肚子。接下来就是真正的烹饪时刻，将鸟肉倒进去炸出香味，再准备一些香菜作为配料。等肉完全缩水，又把改刀好的萝卜丢进去一起爆炒，炖煮个5、6、7、8分钟即可新鲜出炉。闻着诱人的香味，小乔森再也等不及了。然而这还只是开始，接下来的才是重头戏。烧一锅开水，再把黢黑的粟米面倒进去，用锅铲不断搅拌，等东西看起来跟一坨水泥差不多时，就可以扣上锅盖。望着如此丰盛的美食，小乔森的嘴角都快压不住了。很快在他的急切渴望下，饭菜终于出锅。乔森也赶紧给家人分餐，每人一坨粗粮，再配上鸟肉和黄色的酱料。如此花哨的美食，差点让小乔森都无从下嘴。浅尝一口，面团绵软细腻，配上鲜美的肉汤，让人吃得无法自拔。乔森作为首席美食家，吃的时候更是极具章法。用素面蘸上酱料，再裹2下汤汁，整个过程不带一丝多余，只为确保最精致的口感，实在是太香了。